新城乡109年度关怀大地、洁净地球的净滩活动，13号的下午是在康乐村的嘉湾海滩举办。新城乡长何礼台相当感谢环保志工们的协助，来净滩共同守护美丽的家园。在舞蹈老师的带动之下，新任乡长何礼台、代表会主席陈秀玲、副主席张美华、环保局副局长罗瑞玲和新城乡的乡亲们载歌载舞来迎接净滩的活动。乡长何礼台也前往海滩进行净滩，公署也进行安排钓鱼的比赛。这片土地是属于大家共的，这片土地的维护环保，大家共同来维护，所以我们一年一度的这个净滩活动，还有我们钓鱼比赛，主要是宣导七星潭的大自然海湾，全长15公里，非常的漂亮。希望大家来这边啊游玩的时候，不要忘了它的卫生环境，要把就钓鱼比赛的时候啊，比赛啊钓鱼完之后，你的鱼饵啊，不要的鱼饵，你的鱼具呀、啊、鱼线啊。包括你用的饮料啊、水罐、瓶瓶罐罐，把它带回走，把它带离开这个地方。啊，再来在我们的林务地带呢，不要随意的丢弃垃圾。这片环境是大自然赐给我们的，我们要环保爱地球。这片土地是属于大家的，大家共同维护它。所以，我们办这样有意义的活动，各界都非常的支持。来，我们今天非常高兴，新城乡何乡长带领之下办理非常有意义的活动。那我们知道最近海洋海漂垃圾都非常多，也是全世界都非常重视的一个议题。那花莲拥有非常美丽的一个海岸线，那我们希望说这个美丽的海岸线，希望来这边的不管是观光客或者是乡亲朋友，都能够留下记忆就好，不要留下你带来的垃圾。我们希望花莲这块净土都能够永远的保持下去。我们这次的活动非常有意义，也感谢我们环保局及何乡长，然后看到今天那么多人来参加净滩，就未来我们的地球一定会越来越好，然后留给我们后代子孙一个好山好水的环境。而且今天的活动非常有意义，很多大人带小朋友亲子的一起来参加，然后可以教育小朋友，让他们知道环保爱地球的重要。现场还有新城乡卫生所的同仁们来进行肝癌的筛检，大家可以说是相当配合来检查自己的健康。新城乡长何礼台表示，新城乡沿着大海边，海滩可以说是相当的美丽，唯有大家有公德心之外，也呼吁大家共同守护这美丽的海湾，让新城乡更加美丽。记者中一新城乡报道。